DC 的避扇，它目前的问题就是摆头不能正常的摆。如果你要购买的话，你一定要把你的电风扇或者避扇把它拆开来，确认型号之后再来购买。一般来说，如果我们只是要修理摆头问题的话，我们只需要把后面这个罩子拿掉，前面的网子跟扇叶是不需要拿掉的。购买马达之前，就先把罩子打开，确认型号、确认规格、轴心的长度，还有轴心螺丝的款式之类的。欢迎订阅以及进入频道看完整影片哦。